吾后宫佳丽3000，竟无一人及圣母万一。若圣母下凡伴孤，实乃孤之幸。取笔墨来，朕要题诗。陛下，女娲娘娘乃创世之神，题此轻薄之语，是为大不敬，恐引天怒，将祸大伤。是啊，陛下，老臣愿以死请陛下收回笔墨，莫要题诗。陛下题诗赞娘娘绝世容颜，乃是对神明的推崇和敬重，何来亵渎？孤乃天子，龙颜天寿，提一句赞诗又何妨？休要再劝。凤鸾保障，景非常，是君王。孤此诗赞圣母之美，两孤之心意，甚好。陛下文采斐然，此诗既赞神明风华，又抒天子胸襟。陛下，女娲圣像虽遥不可及，但天下佳人无数，陛下可颁选妃诏书，定能寻得亲世佳人，解陛下相思之苦啊！废卿果然懂朕。香已禁闭，诗已题就，众卿随朕回宫，即刻传旨，各路诸侯1月内遴选100名适龄女子，速送朝歌。商纣无道，竟敢对本尊如此亵渎，狂妄之极，不知天高地厚。轩辕坟3妖，速来见本尊。小仙参见娘娘，不知传话有何吩咐？尔等修行1000年，已具灵性，今本尊算出，商朝气数将尽，令尔等下界，迷惑纣王，乱其朝纲，助天下改朝换代，顺应天命。待商朝覆灭，尔等便可修成正果。谨记娘娘的诏旨。此女真乃仙女下凡，故寻觅多日，终得见。民女苏妲己参见陛下。美人平身，从今往后你便是孤的贵妃，留在孤身边，享尽世间荣华。谢陛下厚爱，妲己愿日夜伴在陛下左右，为陛下抚琴歌舞，解陛下烦忧，不负陛下宠爱。来嘛，来呀！哎呦，大王来抓我呀！抓到了，抓到了！爱妃，孤赢了！陛下好厉害，那罚臣妾伺候您沐浴可好？爱妃，孤来了！陛下，有妲己在身边，是不是比那些枯燥的朝政有趣多了？往后，陛下便日日陪着妲己饮酒作乐，再也不管那些俗事，好不好？好，都听爱妃的。往后，孤只陪着爱妃。陛下，陛下可愿为臣妾建一座专属宫殿，
臣妾日后也好天天陪着陛下，远离那些闲杂人等的打扰，岂不是能事事尽兴？好，即刻传旨，征调民夫，倾尽财力，为贵妃建最华丽寝宫，就名为露台。多谢大王。陛下，臣比干恳请陛下临朝理政。丞相，陛下已经2周没来上朝了，怕是被那苏贵妃缠得忘了朝政。不能等了，露台征调民夫的旨意昨夜已传往各州，再拖下去，百姓就真的没法活了。今日就算闯宫，也要见陛下一面。丞相所言极是，咱们这就直奔寝宫。快开门！老夫乃丞相比干，有要事求见陛下。陛下正与苏贵妃在殿中尽兴玩乐，丞相这会儿前来，岂不是扫了陛下的雅兴？费中，陛下荒废朝政多日，你陪陛下荒淫享乐，这是祸乱朝纲。快开门，老夫要见陛下。陛下坐拥天下，享清福又何妨？陛下有旨，今日概不见客，谁也不准打扰。你还是请回吧。你这奸佞之徒，不顾大商安危，日后必遭天谴。让开！陛下，恳请陛下临朝理政。若再沉迷后宫，大上江山危在旦夕呀！陛下息怒，丞相等人也是一时糊涂，只是不该贸然惊扰陛下与贵妃雅兴。朝堂之事自有众卿打理，孤与爱妃共度良宵，何必多扰？退下！陛下，国不可一日无君。如今朝政堆积，百姓流离失所，若再如此，恐生内乱啊！陛下，臣夜观星象，宫中妖气重叠，正是这苏贵妃蛊惑陛下荒废朝政。此妖不除，大商必亡，请陛下远离妖妃，重整朝纲。杜天师休得胡言！苏贵妃温柔娴熟，深得圣宠，怎会是妖邪？臣妾一心侍奉陛下，天师为何要诬陷臣妾是妖邪？莫非是看臣妾深得陛下宠爱，故意挑拨离间？大胆杜元显，竟敢污蔑孤的爱妃！陛下，杜天师乃忠臣，官行言算，从无虚言，恳请陛下明察。陛下，天师与丞相如此逼迫，臣妾纵有百口也难辩。不如此，臣妾一死以证清白。只是臣妾死后，无人再劝陛下保重龙体。陛下可要保重啊！逆臣贼子，敢辱孤与爱妃，还阻碍孤行事，今日便赐你一死！陛下息怒。此等目无君主的大臣，若轻饶了，日后必再有他人效仿。不如设炮烙之刑，让众臣亲眼目睹，震慑那些心怀不轨、敢违逆陛下人。此计甚妙，那就依爱妃所言，传旨设炮烙于大殿之外，令百官到场观刑。陛下圣明，看日后谁还敢妄议陛下，污蔑贵妃？陛下三思，杜天师忠心耿耿，恳请陛下收回成命。丞相再多言，休怪孤无情，与他同罪，拖下去。陛下，杜天师是忠良，炮烙之刑是苛政，您不能一错再错呀！若杀忠良，行苛政，大商根基必毁。让开！陛下，杜天师是忠臣，杀不得呀！大胆比干，竟敢抗旨！来人，将他按在一旁，
让他亲眼看着违逆姑的下场。昏君妖妃，残害忠良，推行苛政，民心尽失，大商必亡！陛下，杜天师忠心耿耿，却遭此惨刑，老臣心寒不已。如今朝堂苛政盛行，忠良难存，恳请陛下恩准老臣告老还乡，安度残年。准了，你要走便走，姑不留你。殿中众卿谁还想辞官回家，尽可一同说来，姑一并准了，省得日后再有人聒噪。上大人既然执意要走，便是辜负陛下恩宠，陛下不必惋惜。陛下如此行事，是自毁江山，自绝于民呐！丞相休得放肆！陛下圣才，岂容你一再智慧？再敢妄言，休怪我禀明陛下，治你谋逆之罪。哎呀，这府县会可又要迟了。这袍大胆比这商公妖气冲天，定是妖物作祟。姜子牙、申公豹速来见我。弟子参见师尊。朝歌妖气弥漫，商纣昏庸，妖物惑主，尔等有何对策？师尊，此等妖物当以雷霆手段处置。弟子愿下凡，召集各路妖魔，血洗朝歌，杀尽奸佞妖邪，以绝后患。此举杀气过重，伤及无辜，有违天道好生之德，不可取。师尊，妖物乱政，皆因商朝气数已尽，不如以仁德之心，顺天应人，扶持明主覆灭商朝，方能拨乱反正。此言有理。子牙，赐你天书一卷，下凡辅佐有道之人，顺应天命，改朝换代。弟子遵旨。姜子牙，你想独占功劳，没那么容易。师尊偏心，我偏要下凡，搅乱这天下，看你如何成事。果然如师尊所言，商朝气数已尽，民不聊生。今日下凡，定要除妖安邦，护佑百姓。住手！尔等怎能如此欺压百姓？哪里来的野道士，也敢管陛下的事？再不走，连你一起抓来做工！道长，快走吧！这是陛下下旨，要给苏贵妃修建宫殿，征调我们这些壮丁日夜赶工。我们食宿难继，稍有怠慢就是皮鞭相加，不少人都累死在工地上，田地也荒了，人也没了。我们若是抗命，就会被抄家问斩啊！胡说什么？陛下岂是你们这些贱民能随意谈论的？大胆狂徒，竟敢动手！尔等助纣为虐，欺压百姓，可知天道轮回，善恶有报。道长救命！求道长救救我们！乡亲们莫怕，今日我便替天行道，还你们安宁。你们快些回家，寻一处安全之地避祸。好浓郁的清灵之气。姐姐当初叮嘱过，让我在此待命，严防道家高人下凡坏了大计。这高人偏巧拦在宫地，分明是向着皇宫去的。不能等，我得去查清虚实。若真是冲我们三妖来的，拼尽全力，也不能让计划败露。
喊教心法，居然是元始天尊门下的人。不行，我得先去告诉姐姐。妖邪哪里走？你是谁？竟敢拦我！可知我背后是谁？贫道姜子牙，奉元始天尊之命，下凡除妖安邦。你这妖怪敢残害百姓，今日便是你的死期！姐姐救我！姐姐，大师婆，怎么了？陛下，臣妾本和妹妹还有这侍女一同入宫，但臣妾妹妹落悬回乡了。可就在刚刚，臣妾得知她在城外被一个野道士抓走了。那道士心狠手辣，非说她是妖邪，要杀了她灭口。大胆狂徒！爱妃放心，姑这就传旨，命禁军即刻去捉拿那姜子牙，再将那狂徒凌迟处死，为你出气。陛下英明，那姜子牙道法高深，陛下一定要派精兵强将。爱妃放心，姑让费仲带领精锐禁军，务必将那姜子牙擒回，救回你的妹妹。姜子牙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私自放走陛下征调的古意，还敢扣押贵妃娘娘的亲妹妹！来人，拿下他！不必动手，贫道本就打算入宫探查宫中妖邪，随你们走一趟便是。姜子牙，你竟敢私自放走孤征调的苦役，还无故扣押妲己的亲妹妹，妖言惑众！你好大的胆子！陛下息怒，贫道下凡专为探查朝歌妖邪而来。此女虽为贵妃亲妹，周身却萦绕妖邪之气。贫道是要铲除宫中妖患，勿大伤百姓安宁，绝非无故扣押，妖言惑众。陛下，您像是臣妾的亲妹妹啊，她性子单纯，怎会是妖邪？这道士定是别有用心。大胆狂徒，胡言乱语！费仲，即刻将他推出去斩了！臣遵旨。陛下此刻被怒气冲昏头，若直接杀了姜子牙，又会落下个滥杀贤才的画饼。必须先稳住陛下争得验法的机会。陛下息怒！姜子牙既敢当殿指认妖邪，绝非空口污蔑。若此刻直接治他死罪，有损于陛下圣明啊！不如让他当众施法验证。他若验不出来，再治他欺君之罪，株连九族。丞相所言极是，陛下三思，请陛下让姜子牙当众施法，验证真伪。好。姜子牙，姑便给你一个机会。若你不能证明宁香是妖邪，姑定要你碎尸万段，株连九族。妖邪障目，还不现形？妖，真的是妖，身上长毛了。陛下，您亲眼所见，妖物已然现形，宫中妖气源头就在此处，请陛下明察。爱妃，这……陛下，这分明是这妖道幻化出羽毛来污蔑我妹妹。宁香她自幼身上长了怪癣，这才被家人送去山中休养。这都是她分明是查清了底细，借此做法，要害死我们姐妹啊！陛下，陛下，
贵妃娘娘所言极是，这分明是姜子牙的诡计。他先放走苦役，收买人心，再抓贵妃亲眷，陷害忠良，其心可诛。好你个姜子牙，竟敢如此戏弄于姑！好一个苏贵妃，好一个费仲，赢到今日，才算见识了何为指鹿为马，何为忠奸不分。死到临头，你还敢笑？陛下，既然您不信贫道之法，那敢不敢用这天下至阳至刚，唯有真龙天子方可驾驭的真龙血咒来验明正身？真龙血咒，正是。请陛下赐一滴真龙之血，融入无根之水。此水遇邪则焚，遇正则清。若贵妃是妖，立显原形。陛下乃天下共主，您的血既是天下最公正的明镜，您可敢一照？姑有何惧？你尽管施来，姑要让你死得心服口服。请取一碗无根水来。陛下，请取您一滴血入内。妖孽，还不复仇！住手！姜子牙，你这欺师灭祖之徒，竟敢施展此等戕害龙体的阴毒咒术！申公豹，你不在昆仑修行，为何私闯朝歌，阻我除妖？哼！陛下明鉴，我与这姜子牙同出昆仑，此人素来心术不正，急于求成。他口中的真龙血咒看似正气凛然，金光大作，实则是以陛下您的真龙之血为引，盗取陛下寿元与精气，反扑施术者自身修为。陛下，臣妾就说为何这道士苦苦相逼，原来他竟然存了这般龌龊心思，臣妾冤枉啊！求陛下为臣妾做主。放我把手指头住上，正照在刑书身上。陛下不可信。申公豹一面之词岂可轻信？方才贵妃妖行，臣等亲眼所见，怎会是幻象？比干！你屡次三番维护着妖道，莫非与他同流合污，也想借此机会铲除贵妃，巩固你丞相之位吗？申公豹，你助纣为虐，不怕师尊降罪吗？此女乃九尾狐妖，残害忠良，祸乱朝纲，今日不除，大伤必亡。姜子牙，证据确凿，你还敢狡辩？你勾结姜文焕反商，还反咬贫道伪造证据。师尊偏心于赐你天书，让你下凡，你却背叛师门，通敌叛国。这天下本就该强者得志，苏贵妃辅佐陛下，何错之有？你不过是怕阴谋败露，才急着灭口。为我大商除害，杀了这妖道！姜子牙，你竟对禁军统领下此毒手！大家请看，此等凶残之辈，岂是梁山？陛下，他连禁军都敢杀，他有什么做不出来？臣妾好怕。今日若不是申道长及时赶到，臣妾恐怕
早已被他的邪术害死了。大胆姜子牙，竟敢欺君罔上，杀戮禁军！即刻给朕缉拿姜子牙，将他碎尸万段！陛下，万万不可！此等妖邪诡计，意在蒙蔽圣听，残害忠良啊！丞相，申公豹伪造证据，大旗暗中作祟。我若被擒，朝中妖邪更无人能治。你若能助我逃出朝歌，日后我必揭穿他们的阴谋，为你和天下百姓除害。陛下，求你放过姜道长，他是唯一能除妖的人呐！陛下，这比干公然包庇通敌逆贼，定是姜子牙的内应，请陛下即刻将他拿下，一并严查。放肆！来人，将比干软禁府邸，待查清实情，再一并问斩。陛下，妖邪不除，大伤必亡啊！丞相，禁军守在府外，咱们怎么出去？硬闯就是谋逆啊！负责看守府邸西侧禁军中有个叫赵武的人，当年他父亲蒙冤，是我力保才得以脱罪。我写一封手信，你设法从后院狗洞递出去，求他念及旧文，放我们一场。苏贵妃唤我夜半三刻前来，究竟所为何事啊？申道长今日在大殿上，真是好手段，三言两语便将那姜子牙从除妖高人打成了通敌叛徒。只是本宫与道长素无交集，道长如此倾力相助，倒让我有些不安了。素无交集，贵妃娘娘何必明知故问？你我要对付是同一人。哦，道长是指你那师兄姜子牙？明明我与姜子牙同出昆仑，他却独得天书，奉命下凡，顺天应人，我偏要逆天而行，搅乱这天下，让师尊看看谁才是真正的天命所归。原来如此，道长想搅乱天下，我想耗空商朝，咱们的目标倒是殊途同归。合作自然可以，但本宫如何知道道长今日能背叛师门，他日就不会出卖本宫？娘娘需要诚意。简单，那老匹夫比干三番五次坏我们好事，除掉他便是申谋献给娘娘的投名状。好，一言为定。从今往后，你在朝前，我在宫内，你我联手，这朝歌城便是我们的掌中之物。成交。姐姐，三妹的元神未暗中唤回，姜子牙和那些余臣只当是寻常妖物尸体处理了。姜子牙跑了，但比干还活着。此人三番五次坏我们好事，威望又高，留着他，终是心腹大患。申公豹答应处理他，但此人狡猾，未必会亲自动手。妹妹有一计，可让那老匹夫再无翻身之日。说，凡人皆有心，比干以忠心自诩，那便让陛下亲手剜出他的心来看看。哼，
姐姐只需在陛下耳边多说几句忠臣之心、七窍玲珑的典故，届时陛下是好奇、是愤怒，还是想艳影，就由不得比干了。哼，好一个七窍玲珑心，本宫偏让他用自己的心来为他的忠殉葬。唉，此番是三妹大意了，好在元神未损。如今宫中眼线更密，他以此形态留下，极易暴露。啊，姐姐所言极是，轩辕坟乃我等根基，灵穴有滋养魂魄、重塑妖形之效。若将三妹置于灵穴核心，以我等本源妖气为引，助她重修，最为稳妥。好，你亲自护送三妹回去，助她重聚妖丹。此去需在旁护法，及其49日。你可有异议？妹妹明白，只是这一去，49日内无法分身相助姐姐了。无妨，眼下姜子牙重伤逃遁，申公豹亦可在朝前周旋。你安心助三妹恢复便是，待她7期49日之后，重聚妖丹，验回人形。那时才是我们三姐妹让这朝歌真正天翻地覆之时。姐姐保重，49日后我必与三妹完好归来。去吧，路上隐匿行迹。好好睡吧，三妹。待你醒来，这朝歌的戏才刚唱到高潮呢。丞相，快，只有半炷香时间。没想到申公豹这奸贼竟如此狡诈，若非比干丞相舍身相护，我今日怕是要葬身朝歌了。姜道长，你伤势如何？老臣托禁军旧部相助，趁换岗间隙逃了出来，带了金疮药，快些敷上。丞相，你为救我甘冒谋逆之险，这份恩情，姜子牙没齿难忘。如今朝歌已是妖邪当道，我若不救你，大伤就真的没救了。陛下已下令全城搜捕，禁军封锁了所有城门，我只能带你从密道逃走。道长，阴气只能靠你暂时遮蔽，咱们速战速决。这是简易敛气术，能瞒住普通禁军片刻。这是西伯侯姬昌的心魔，你拿着这枚玉佩去西极见他，姬昌仁厚贤明，定会收留你。丞相大恩，姜子牙没齿难忘。他日我必率大军归来，诛杀妖邪。姜子牙，你以为凭一个老匹夫的帮助就能逃出朝歌吗？今日便是你的死期！道长，你快逃，我们来拦住他们！不行，你们不是他们的对手，我来拖住他们，你们快走！申公豹，你这奸贼，休伤姜道长！比干，
你这老匹夫，竟敢挣脱软禁，私放逆贼，真是自寻死路！今日便让你们一同归西！蒋道长，快走，别管我们！申道长，我乃大商丞相，你若敢再次置我于死地，陛下绝不会轻饶了你。啊，那就让陛下来定你的罪，把他们给我抓下来！陛下，比干私放逆贼姜子牙，勾结反商势力，证据确凿，此等通敌叛臣，应即刻凌迟处死，以儆效尤，稳固朝纲。陛下三思，比干乃三朝元老，辅佐殷商数十载，忠心可昭。当年黄河泛滥，是他亲赴灾区赈灾；北敌来犯，是他筹措粮草，助大军退敌。岂能仅凭一面之词便定死罪？陛下，姜子牙通敌之事尚未查清，比干大人或有苦衷，恳请陛下暂缓定罪，查明真相再做决断。尔等休要偏袒！比干挣脱软禁，私放逆贼，已是反上定敌的谋逆之罪。再敢求亲，便是同党。陛下，臣妾曾听闻，古之忠良之心有七窍玲珑者，乃至亲至纯之物。比干大人口口声声说自己忠心，可空口无凭。今日大人若能自剖此心，既能证清白，也能让天下人知晓，我大商臣子的忠心绝非虚言。爱妃所言极是。比干，你若真无反心，便自剖七窍玲珑心，以证清白。姑念你辅政多年，若能正中，便饶你家人不死。昏君一击，忠心难辱。我比干辅佐殷商数代，从先帝到陛下，一片赤诚可昭之君。今日便剖心以正忠良，让天下人看看什么是大商忠臣，什么是要挟误国。动手吧！臣比干以心殉国，以正忠良，只愿此心一剖，能唤醒陛下半分清明，能让这腐朽王朝知何为忠，何为奸。这真是七窍玲珑心，比干，你这真敢剖给朕看？陛下，比干大人这颗心，通透的让天下人都要落泪了。只是日后史书提起今日，只会记比干剖心见君，谁会记得陛下的难处？世人只会骂您容不下忠臣呢。比干，你用这颗心是要逼朕认错，还是要逼朕成千古骂名？臣剖心，只为请陛下除妖。陛下若信谣言，不信臣这颗心，臣无话可说。陛下，龙体要紧，比干大人既已决意以死相逼，这颗心不如让人好生收敛，也全了陛下最后一点人君的体面。贵妃娘娘所言极是，这逆臣以死要挟君上，本就是大逆不道。若留着这颗心在殿中，岂不让那些迂腐书生抓住把柄，到处散播谣言，坏我大商地位？
臣这就叫人来，速速清理干净。照贵妃说的做，把这晦气东西清出去，莫要再让朕看见。陛下，比干虽一心正忠，却辱骂君王，妖言惑众，其罪当诛。如今朝中奸佞已除，天下太平，臣愿留在陛下身边，辅佐陛下共创大业。陛下，申道长神通广大，又忠心耿耿，若能封他为国师，必能为陛下分忧解难，护佑大商，江山永固。好，孤就封申公豹为国师，掌管朝中祭祀和法术之事，位在百官之上。臣谢陛下隆恩，臣定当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卖空心菜喽，新鲜的空心菜。夫人，你卖的是空心菜？是啊，道长，这菜无心也能活，脆嫩得很，要不要买点儿？菜无心能活，那人呢？人无心能活吗？傻道长，菜无心能活，人无心怎么能活哟？老丈从何处而来？欲往城中何事？老朽自朝歌逃难而来，听闻西岐太平，特来投奔。我家西伯侯仁德，广纳流民，老丈进城安心便是。老丈，西岐为何这般太平？多亏了西伯侯姬昌啊！他轻徭薄赋，兴修水利，还教我们耕作之法，就连流浪的孤儿都能得到接济，这日子可比别处舒心多了。多谢。西伯侯贤明，民心所向，此乃天命所归。贫道只需静待时机。西北昆卫星芒聚会，必有旷世贤臣隐于此地。来人，备车，随我前往渭水。侯爷，夜深路重，何不明日再去？贤臣难得，岂能拖延？大胆老者，竟敢在此垂钓，可知我家侯爷在此？宁在直中取，不向曲中求。不为锦鳞社，只钓王与侯。老丈高见，晚辈姬昌，久慕贤才，今日得见，实乃三生有幸。西伯侯可知，如今商纣无道，妖邪乱政，天下百姓流离失所。晚辈深知，只是有心拨乱反正，奈何力不从心，求老丈指点迷津。如今天下大乱，百姓流离，晚辈恳请老丈出山，辅佐晚辈拯救天下苍生。晚辈定当以势力相待，马首是瞻。西伯侯真心为民，心怀天下，贫道岂能冷眼旁观？今日蒙西伯侯不弃，贫道愿效犬马之劳，他日必除妖邪，安天下。取我锦袍来。你速快马先行，赶回西岐城内通报全城官吏与百姓，就说我今日寻得旷世贤才，拜贤才为西岐丞相，共赴西岐，安抚苍生，切勿延误。属下明白。
近日各州府奏折频传，多地百姓因赋税繁重，颗粒无收，偶有流民聚众闹事。哼，一群贱民能翻起什么大浪？孤坐拥天下重兵，难道还怕他们作乱？令李靖严守陈塘关，莫要让这些贱民扰了朕的兴致。臣遵旨，即刻传旨前往陈塘关。将军，夫人要生了，稳婆说情况危急，快带路！妖怪啊！咦，哼，爹爹，娘亲，这妖物竟会说话，这物非妖即邪，留之必成后患。不拘不可，他可是咱们的孩儿，是我九死一生生下的孩儿啊！李将军住手！贫道太乙真人，此子名为哪吒，乃灵珠子转世，绝非妖物啊！与贫道有师徒之缘。你们二人放心，贫道赐二宝，护其周全，日后定亲授法术，助他辅佐明主。多谢道长。大胆顽童，搅动海水，惊扰龙宫，今日定要拿你问罪！我在海边玩，关你什么事儿？三太子，这顽童有灵宝在身，不如夺来献给龙王。顽童，速速交出身上宝物，磕头赔罪，本太子便饶你一命。不给，这是我师父送我的。敬酒不吃，吃罚酒，上！找死！再敢反抗，我便水淹陈塘关，让全城百姓为我陪葬！哪吒，住手！李靖，你子杀我儿，抽其龙筋，今日不交哪吒，我便涨水3丈，淹了整个陈塘关！逆子，你看看你闯的祸！是他要水淹陈塘关，我才动手的。长儿不怕，有娘在。我只给你们2个选择，要么哪吒偿命，要么全城陪葬。我逃他！将军，救救我们！杀了这顽童吧！爹爹，娘亲，是我闯的祸，不能让百姓因为我而死，不能让你和爹爹再为我受苦为难，是孩儿不孝，连累大家。哪吒，区区凡命，怎敌我儿？东海龙王，休得放肆！太乙，此乃我龙宫私仇，你休要多管。哪吒乃灵珠子，奉天命降世，尔等搅动人间祸乱，触犯天条，再执迷不悟，贫道便禀明天地，许尔等修为贬为凡林。撤！
您救救哪吒！放心，哪吒的魂魄未散，贫道这带他回乾元山，以莲花塑身，金丹渡魂，助他重生。陛下，大事不好！贫道方才收到县人急报，陈塘关遭大水所淹，满城百姓流离失所。臣听闻不少诸侯暗中勾结，蠢蠢欲动，恐有谋反之意。咱们必须先下手为强，稳住局势啊！竟有此事！这些诸侯若真敢谋反，固定要将他们碎尸万段。只是眼下该如何先下手为强？陛下，臣妾倒有个主意。如今四方诸侯里，西伯侯姬昌威望最高，势力也最为雄厚。只要咱们先将他掌控在手中，软禁于朝歌，其他诸侯势必心生畏惧，局势自然就稳住了。爱妃所言极是，只是无故召见，恐会引起疑心，反倒打草惊蛇。陛下英明，贫道倒有一计。听闻西伯侯姬昌精通卜卦之术，能断吉凶之祸福，陛下可下一道圣旨，就说近日宫中怪事频发，恳请西伯侯入朝卜算，祈求国泰民安。姬昌素来以忠臣自居，定然不会推脱。如此一来，便能名正言顺将他招入朝中，再伺机将其软禁。申道长此计甚妙，就按你说的办。费仲，你即刻传朕旨意，召西伯侯姬昌即刻入朝歌，替朕卜算吉凶。若他敢推脱，便是抗旨不遵，即刻派兵征讨西岐。臣遵旨，臣这就传旨，定让姬昌不敢有半分耽搁。侯爷，此去朝歌必定凶多吉少啊！江道长，我岂能不知这是陷阱？只是我若推脱，陛下必以此为借口，派兵征讨西岐。西岐百姓又将遭受战乱之苦，流离失所。我身为西伯侯，护佑百姓是我的本分。我一人负险，可换西岐百姓安宁，值得。依靠为父今日入朝，吉凶未卜，后西岐的大小事务便全部托付给你了。你凡事都与江道长商议，守好西岐的每一寸土地。父王放心，孩儿定不辱使命，等候父王归来。侯爷放心，臣定当拼尽全力辅佐伯邑考公子守好西岐。备车，前往朝歌。雷过生光，此乃将兴将士之兆。莫非天下将有奇才出现？快，去那边草丛看看。侯爷，草丛中果然有一个婴儿，不知是谁遗弃在此。天降将星，恰逢乱世，因惊雷降世，赐名雷震子。愿你日后能威震四方，护佑苍生。西伯侯殿下，贫道终南山云中子，乃终南山玉柱洞道士，此番前来，正是为了寻找这将士的将星。原来是云中寺道长，失敬失敬。道长即为寻找将星而来，想必这孩子与道长有缘，只是这孩子身世可怜，被人遗弃在此，还请道长好生照料。殿下放心，此子身负重任，贫道定会好生教导，待他长大成人，必能辅佐明主，拨乱反正，护佑苍生。有劳道长费心了。继续赶路吧。西伯侯远道而来，辛苦了，快请入座。今日召你前来，便是听闻你精通卜卦之术，稍后还请西伯侯替朕替众大臣卜算一卦，祈求国泰民安。陛下客气了，为陛下为百姓卜算吉凶，乃臣分内之事。西伯侯，你乃诸侯之首，小人敬你一杯。西伯侯，如今酒也喝了，菜也吃了，还请西伯侯替朕替众大臣卜算一卦，
算算我大商的国运，算算朕的寿数，算算众大臣的吉凶祸福。是啊，陛下对你寄予厚望，还请西伯侯直言不讳，切勿隐瞒，也好让陛下安心。陛下，臣不算之后不敢隐瞒。如今大商气数将尽，陛下日后恐会不得善终，大商也终将覆灭。大胆姬昌，竟然出言不逊诅咒姑，诅咒大商！你好大的胆子！分明是心怀异心，意图谋反，才敢如此污蔑姑。陛下息怒，姬昌分明是狼子野心，不可轻饶。若不严惩，日后必成大患。陛下英明，臣恳请陛下将姬昌拿下囚禁，严加看管，以儆效尤。来人，将姬昌拿下，打入囚牢。没有朕的旨意，不准任何人探视，让他好好反省。西伯侯世子，陛下念及西伯侯年迈，特准你入朝前探望，切莫延误。臣遵旨，定当即刻动身。世子，此卦卦象大凶，朝歌如今要挟当道，陛下昏庸，此去必是九死一生，万万不可前往啊！相父，父亲因执剑为求于朝歌，身陷囹圄，为人子者心如游剑。若考生死，乃尽孝道；若侥幸救得父亲，乃全人伦。望相父助我弟姬发，守好西岐，好虽死无憾。举我家传三宝来：七香车、醒酒毡、白面猿猴，此三宝皆是稀世之物。若能取悦陛下，或可换得父亲一线生机。母亲，孩儿近日赴朝歌寻父，此去凶险，若不能护得父亲归西岐，孩儿便随你而去，尽孝于地下。兄长，我随你一同前往。二弟，西岐需你镇守，你且留下，待我归期。兄长放心，弟定守好西岐，等兄长与父亲归来。臣西岐伯邑考，参见陛下、贵妃娘娘。平身吧。你父姬昌大逆不道，朕念你一片孝心，准你前来。今日所带何物？陛下您瞧，这三宝光看模样便非同凡响。西伯侯世子果然孝心可嘉，竟愿将家传奇珍献于陛下。臣无甚贵重之物，唯有家传三宝，敬献陛下。此七香车，凭心念便可日行千里；此醒酒毡，饮醉之人卧于其上，片刻便可清醒；此白面猿猴，通人性，善歌舞，可解烦忧。好宝物！西伯侯府果然藏珍。陛下圣明，此等稀世之宝，只有陛下才配拥有。伯邑考世子献宝心切，足见其对陛下的赤诚，也显西伯侯暗中悔过之意呀。陛下，久闻西伯侯世子精通音律，抚琴之技冠绝天下，何不让他暂留宫中，为陛下抚琴解闷？待陛下尽兴，再议姬昌之事不迟。爱妃所言极是，伯邑考，朕便准你暂留宫中，为朕抚琴。臣遵旨。只是臣离家日久，思念父亲，恳请陛下恩准，先去囚牢探望父亲一面。准了。探完之后，速回宫中侍寝。谢陛下。父亲，孩儿来看您了。你怎么来了？朝歌乃虎狼之地，他既乃妖邪之辈，你这是自投罗网啊！父亲身陷囹圄，孩儿又岂能坐视不理？孩儿带了家传三宝，取悦陛下，换得父亲自由。糊涂！纣王昏庸，妲己狠毒，岂会因几件宝物放过为父？你速速离开朝歌，回西岐去，切记小心苏妲己。父亲，孩儿既已来此，便不会轻易离去，定要护得父亲归西岐。贵妃娘娘传唤臣，不知有何吩咐？世子风采，世所罕见。哼，今
特请世子前来，邀本宫抚琴，也好解解深宫寂寞。世子风采实所罕见，这深宫寂寞，若能得知音相伴，实乃幸事。娘娘凤体尊贵，真乃人子。父在难中陷入刀割，岂敢有非分之想？此禽兽之行，考宁死不为。哼，好一个正人君子！既然你父子情深，本宫就成全你。爱妃，昨日朕饮醉，你为何不将那醒酒毡取来，让朕卧于其上？陛下，臣妾昨日取来醒酒毡，便自己现行实验，却没想到不仅没能醒酒，反倒让臣妾头晕目眩，且怕伤了陛下龙体，便不敢用了。陛下明鉴，昨日就是微臣替娘娘拿来那醒酒毡，亲眼所见一切。想来怕是那伯邑考心怀不轨，竟然敢以假醒酒毡欺君。那七香车与白面猿猴，恐怕也未必是真啊！好一个伯邑考，竟敢以假宝物欺瞒朕！传朕旨意，将那七香车、白面猿猴带上来，朕要亲自查验。伯邑考，速速催动这七香车，让朕瞧瞧。若敢有半分欺瞒，朕定将你凌迟处死。陛下息怒，您看这七香车，世子费尽心机催动，却动都不动分毫，果然是假的。好个欺君逆子，竟敢拿着破烂假货糊弄朕！朕念你一片孝心，准你贪腐，你却如此胆大包天！陛下，依臣之见，他定是另有所图，妄图用假货哄骗陛下，好趁机救出西伯侯啊！费大人所言极是，若是陛下一时心软松口，他们父子定连夜逃回西岐。倒是陛下竹篮打水一场空，反倒落得个被天下人耻笑的下场。陛下，臣冤枉，此宝绝非假货，定是有什么妖邪作祟，才让七香车失控。臣对陛下忠心耿耿，绝无半分欺瞒之意，求陛下明察。还敢狡辩！来人，将那白面猿猴带上来。若这猴也无甚奇特，朕定治你欺君之罪，连你那囚在天牢的父亲一同问斩。陛下小心！陛下小心！来人啊，捉拿伯邑考！竟敢纵手伤君，真是罪该万死！不是我，陛下饶命！臣真的不知为何猿猴会突然发狂，他平日里温顺听话，绝非臣故意纵手伤君，求陛下明察呀！反了，反了！伯邑考，你这畜生竟敢纵手伤君！来人，将他推出去斩了，即刻行刑！陛下，臣真的冤枉啊！求陛下再给臣一次机会！陛下息怒，臣妾还未曾学会世子的抚琴之技，不如暂且留他一命，待臣妾学会琴技，再让他受尽苦楚，也让天下人看看欺瞒陛下的下场。陛下，贵妃娘娘所言极是，留着伯邑考，定能让娘娘得偿所愿。学会抚琴之技后，再惩治他的欺君之罪，彰显陛下的天威与仁慈，一举两得啊！何必急于一时，便宜了这逆子？好，就依爱妃与申国师所言，暂且留他一命。但若这逆子再敢有半分不轨，朕定将他碎尸万段，绝不姑息。伯邑考，今日本宫要学琴，你且蒙上双眼抚琴，记住，若敢擅自摘下，便是抗旨不遵，定治你死罪。臣遵旨。世子，这深宫寂寞，你若识相，从了本宫，本宫便在陛下面前为你和你父求情，保你父子平安归西岐，岂不是两全其美？你也看到了，上午那3件宝物的下场，本宫一句话便可让你死无全尸，一句话也可让你父子苟活，平安返回西岐，你可想好了？原来是你搞的鬼！
是你暗中作祟，故意构陷我父子。你好狠毒的心肠！哼，是又如何？本宫本想给你一条活路，是你不识抬举，非要当所谓的正人君子。此禽兽之行，我宁死不为。更何况你这般蛇蝎心肠，妄图以我父子性命要挟，我纵然身死，也绝不会屈从于你。好一个冥顽不灵的正人君子！既然你这般求死，本宫便成全你，让你父子二人在阴曹地府团聚。哼！来人呐！伯邑考竟敢在宫中对本宫行不轨之事！大胆伯邑考，竟敢侵入贵妃，犯下偷天大罪，拿下！陛下，臣冤枉，是贵。陛下，你要为臣妾做主啊！伯邑考借着交亲之名，对臣妾百般轻薄，臣妾拼死反抗，才得以保全名节。他还口出狂言，诋毁陛下，你昏庸无道啊！大胆！竟敢做出此等禽兽不如之事！今日定要将你碎尸万段！伯邑考，你欺君罔上，又调戏贵妃，罪该万死！你还有何话可说？陛下宠幸妖妃，残害忠良，我伯邑考今日落入你手，唯有一死，何须辩解？死到临头还敢嘴硬！来人，将他推出去斩了！父亲，儿臣不孝，不能在侍奉西前，愿父亲保重。商纣无道，宠信妖妃，必遭天谴。西岐定当替天行道，还天下百姓一个太平。大胆！死到临头还敢妖言惑众！陛下，此等逆子斩了，未免太便宜他了。不如施以海刑，剁成肉酱，以儆效尤，让天下人看看与陛下作对的下场。准，就施以海刑。陛下，那姬昌不是有能掐会算的本事吗？不如就将伯邑考的肉做成肉饼，赐给姬昌。他若不吃，陛下正好借此除掉他，永绝后患。他若吃了，便说明他不过徒有虚名，这般无能之辈也不足为患。爱妃子计甚妙，一举两得。朕倒要看看这姬昌是不是真的能掐会算。西伯侯，陛下念你年迈，又念及你往日圣人之名，特赐美食一份，快些接旨谢恩吧。陛下竟有如此恩典，臣受之不起呀！陛下仁慈，这肉饼是陛下特意吩咐御厨精制，西伯侯若是不吃，便是抗旨不遵，更是辜负陛下一片心意呀！陛下所赐，果然是珍馐美味，臣谢陛下隆恩。既然陛下的心意你已然领了，那咱家就回宫复命了。但愿西伯侯日后能好好报答陛下的仁慈才是。邑考，我的儿，是为父无能，我姬昌在此立誓，日后必立商纣，为你报仇，为天下百姓除害。陛下，贵妃娘娘，臣已将肉饼赐给姬昌，那老东西果然狼吞虎咽，吃得干干净净，还连连谢陛下隆恩，半点没有察觉异样。好一个圣人！什么能知天命变善恶，到头来还不是贪生怕死，连自己儿子的肉都能吃得下去，真是不足为惧。陛下英明，这姬昌往日里装的那般清高，今日一试便露出了真面目。陛下，姬昌已然沦为笑柄，不如将他放归西岐，让天下人都看看这位圣人的真面目，也好彰显陛下的仁德与宽容，震慑四方诸侯。准，传朕旨意，即刻放姬昌归西岐。朕倒要看看他回到西岐，还有何面目见西岐百姓，还有何底气再自称圣人。陛下仁慈，
事实这姬昌终究是西岐之主，今日他受此羞辱，必定怀恨在心。若放他回去，日后恐会积蓄力量，反噬我大少。不如在途中设下伏兵，斩草除根，永绝后患。还是爱妃想得周全。申道长，此事便交由你去办，务必将其斩于途中，不留一丝痕迹。臣遵旨，定不辱使命，必让姬昌死无葬身之地。侯爷，您一路未曾进食，不如吃点干粮垫垫吧。去吧，做个自由的自在生灵，莫要再卷入这人间纷争，莫要再受这刀兵之苦了。侯爷小心！陛下果然不会轻易放我回去。陛下有旨，命我等取你狗命，动手！依靠，为父今日怕是要随你而去了，只是未能为你报仇，未能除尽妖邪，心有不甘呐。妖邪休得放肆，休伤我父！区凡人，现之不知死活。不可，他们皆是凡人，休要伤他们性命。可他们要杀您，岂能轻饶？冤有头债有主，害我的是纣王妲己与申公豹，这些凡人不必为他们陪葬。唉。难道你们的头颅比这荒山还硬吗？再敢前进一步，休怪我无情，让你们与这荒山一样粉身碎骨！道长饶命！道长饶命！我们再也不敢了，我们这就走。父王，孩儿雷震子奉师命下山前来护驾。啊，你是雷震子？可当初你分明还是个襁褓中的婴儿，怎么转眼就长这么大，还成了这般模样？孩儿百日那天惊雷滚滚，一道闪电正好劈在孩儿身上，不仅当场长出了这风雷翅，还一夜之间长大成人。如今孩儿奉师命下山辅佐父王，助父王除妖安邦。好孩子，好孩子，从今往后你便留在为父身边，与为父一同拯救天下百姓，推翻这腐朽的商王朝。父王放心，孩儿谨记父王教诲，不滥杀无辜，只斩妖邪奸佞。娘娘，此次伏击姬昌出了岔子，我本已布下埋伏，却不料云中子的弟子雷震子突然杀出，那厮法力高强，让姬昌趁机逃走了。哼，无妨。他今日受此奇耻大辱，早已让他心力交瘁，就算回到西岐，也掀不起什么大浪。娘娘，话虽如此，可姬昌威望甚高，又有雷震子相助，放他回西岐，日后暗中积蓄力量，恐会对咱们的大计不利啊！哼，不利又如何？他十子求活，沦为笑柄，要么被百姓唾弃，要么被诸侯轻视。就算有雷震子相助，也难成大器。更何况，我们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。日后我们再慢慢收拾他，收拾西岐。眼下最要紧的便是寻得助力，制衡阐教，对抗西岐，为日后伐州大战做好准备。娘娘所言极是，臣倒有一计。娘娘可知截教仙人？截教仙人，娘娘，截教长老多是通天教主门下，法力深不可测，且向来与阐教不和，他们定然愿意出手相助。将你的法子细细说来。我们可暗中联络截教仙人，借他们的力量抗衡姜子牙与西岐。他们法力高强，法宝众多，若能请他们下山相助，必能事半功倍。只是臣日日需在陛下身前，实在分身乏术。此事无妨，我二妹三妹不是便会出关，到时派他们联络截教仙人，定能不负所托。娘娘英明，那臣便先暗中筹备，打探截教仙人的具体动向。好，那就有劳道长了。咱们各司其职，日后必能一举拿下西岐，除掉姜子牙这个心腹大患。
江道长不必多礼，辛苦你与守将一同在此等候。西岐近来一切安好？托侯爷洪福，西岐境内安稳。只是近来朝歌苛政愈甚，常有流民涌入西岐。相父姜子牙已下令开设粥棚，安抚流民。如今正筹备伐纣大军，不日便要挥师东进。侯爷，贫道蒙侯爷信任，辅佐西岐，定当尽心竭力筹备伐纣之事。如今大军出城，粮草亦在调度之中，只待侯爷归来定夺，便可择日出兵。纣王昏庸，妖妃乱政，百姓流离失所，伐纣之事势在必行。侯爷刚刚回城，还是先休整一番。走吧，直接去议事堂。是，侯爷请。父亲，儿子有一事想问，兄长伯邑考，他为何未与您一同归齐？法儿，邑考他已被昏君纣王残忍处死了。不可能！兄长温厚仁善，一心尽孝，从未与人结怨，纣王为何要杀他？父亲，您告诉我，这不是真的。邑考为求为父，不愿牵连前往朝歌，让昏君听信苏妲己谗言，诬陷邑考心怀不轨，竟将他做成肉酱，还制成肉羹，逼为父食用。邑考他是为了救为父，才惨遭此等毒手啊！昏君纣王，妖妃苏妲己，我姬发在此立誓，伯邑考之仇，西岐之恨，天下万民之苦，我必以血洗之，一剑平之。今日暂收锋芒，不是隐忍，是为了积蓄雷霆万钧之力。待我西岐大旗一举，便是商纣覆灭之时。父亲，诸位，我请求即刻整军，厉兵秣马，待天时一至，便挥师朝歌，踏平摘星楼，清君侧，诛妖邪，还天下一个朗朗乾坤。商纣失德，天下共愤。今我等奉天命，顺民心，聚万仙之力，制伐无道，重整乾坤。制伐无道，重整乾坤。天数已定，大势归周，伐纣大业自此启程，伐纣灭商。